疫情趋缓，整个社交活动应该要活络起来了。花莲市公所指导花莲市青年公共事务促进会举办了摇出双倍幸福的活动，利用星期假日推出两个场次的单身联谊，有80个人报名参加。这个活动呢是用有趣轻松的方法进行，让男生女生可以打破陌生感。两天来呢配对成功有9对，希望可以朝向男女朋友的关系来发展。疫情过后，社交活动开始热络，花莲市青年公共事务促进会特别利用周休假日举办摇出双倍幸福单身联谊活动，借由一起做披萨还有各种趣味游戏，让参加的男生女生可以自然展开话题，搭起友谊桥梁。花莲市长魏家彦和市民代表会的主席李政委都特别到场为男生女生加油打气。这两天我们办了摇出双倍幸福的一个男女一个联谊的一个活动，那也希望透过这样的活动能够在后疫情的这个时代能够彼此出来走一走，因为现在很多的人都在网络，那我们也希望说办这样的活动能够男女之间出来联谊，那也可以增加交友的一个选项，那除了这个选项也希望在配对成功的人后未来有一个很好的发展，那也可以成为真正的男女朋友，以及未来可以步上红毯的这一个部分。那未来花莲市公所会扩大举行这样的活动，也希望说不要再有单身的这个情况出现，也可以顺便解决一些国安的问题。非常感谢我们花莲市公所，我们魏家彦市长就这么有创意办了一个这么有意义的活动，让我们花莲市的青年男女都可以走出户外，然后来互相联谊。那也期盼我们花莲市公所在往后也可以来办一个大概是2天1夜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联谊活动，让更多的青年男女可以有更多的交流的机会，也促进我们花莲市的生育率。而参加这场联谊活动的年轻男女都表示十分有趣，可以认识更多朋友。虽然是那个认识的时间有点短，但是还是可以难得可以跟异性有交流，过程好不好玩？过程蛮好玩，觉得蛮有趣的。对，因为第一次这样的方式就是认识陌生人这样，然后又透过游戏啊，大家又可以就是有所交流，蛮好的啊。对，因为我第一次参加这样子的活动，对，我觉得蛮有趣的，可以认识到很多不同的人。对，那今天有配对成功吗？没有。会还好因为就认识新朋友。两天的活动有80位男女报名参加，最后总共有9组配对成功，希望可以朝向男女朋友方向来发展。市长魏家彦和代表会主席李政委都十分支持这样良性的交友方式，并表示未来会持续开办类似活动，让年轻人尽快脱单，创造幸福美满的人生。记者会华视报道。